在想要改名，我自己其实也改过名字，我之前叫小虾。那这个名字呢，就常常被叫错。有时候有些热情的民众看到我，认出我来，有个热情的民众看到我，虾虾虾虾虾虾虾，虾小。后来我就决定改名字，我就决定改叫大天，因为我想说这名字如果被叫错的话，至少不会，虽然很怪，但至少不脏，不会瞬间变成一个脏话。果然又遇到另外一个热情的民众，他在看着我，啊，天天天天，我想说不会吧，他就要在我面前讲出那个最怪、最没有逻辑的名字，天天天天嘎，我瞬间我的名字比一个脏话还脏啊，太可怕了。我想说会不会是因为我当天的穿搭的关系，真的很像，哇，真的蛮像的。